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范。今天我们来讲之前漏掉的一个新英雄鬼龙龙。被动技能鬼龙龙技能命中目标会施加一层黏住效果，每层减少目标 6% 的移速和对鬼龙龙 10% 的伤害，最高5层。一技能对前方区域敌人造成伤害，并在终点留下一个小鬼龙，3秒后爆炸造成额外伤害，并有1秒的禁锢。鬼龙龙提前触发小鬼龙也可以引爆。二技能对前方路径上的敌人造成伤害和 0.5秒禁锢，如果命中小鬼龙，则自身会位移过去，把路径上的敌人都带到终点。大招鬼龙龙散开成一堆小鬼龙，提升移速并回复生命值，对碰到敌人造成伤害。再按一次可以选择附身到一个满层黏住效果的目标身上，并回复大量生命值。期间无法移动，但可以释放技能且冷却时间减半。普攻会在原地造成魔法伤害，自身受到的除了防御塔以外的伤害都会 80% 传给附身目标， 20% 会给自身回血。如果大招附身期间杀死附身目标，还可以返还大量的 CD。虽然开大无法移动，但是1-2连招可以用来改变你和附身目标的位置。鬼龙龙为什么那么硬那么能扛，就是因为开大后它可以给周围所有人都挂满被动，敌人打鬼龙龙伤害就减少 50%。然后鬼龙龙自身还带回血，附身了之后还不敢打，怕把队友打死。用大招杀死敌人之后，还能够刷新大招附身下一个目标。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装备啊，鬼龙龙推荐走经验路，根据你对线的英雄选择物理或者魔法防御鞋。同理，后一件装备也是在诅咒头盔和统一圣盾里面做选择，然后再补上另外一件。然后第4件装备我们选择神域，诅咒头盔、统一圣盾、神域这3件是鬼龙龙的核心装备。附身敌人可以完美触发诅咒头盔的伤害和圣盾的减回血，才能顺利的击杀死附身的目标。神域则是可以回更多的血。后面2件就随意了，我这边推荐天空盔和不朽，因为天空盔可以最大化诅咒头盔的伤害，不朽可以在大招附身时容错率当然你想出别的坦克装也是可以的，比如远古战甲加上女武神。徽记很重要，一定要带辅助。虽然说对线的时候没有坦克徽记厉害，但是呢，鬼龙龙前期对线很弱，即使你带了坦克徽记，你也打不过对面。带辅助天气主要的就是移速，不然你开大追不上人，那就很尴尬。还有增加了治疗效果，在中期绝对是辅助徽记强于坦克徽记的。最后一个天赋可以选择带焦点标记，提升团战中队友对你附身目标的伤害。好，下面我们来看实战。这个英雄刚出的时候强度非常的低但是经过几个版本的平衡，目前的鬼龙龙已经稳定下来了。虽然鬼龙龙是一个坦克，但是它的最佳位置是经验路，因为它吃装备需要发育。它可以说是一个前期弱、中期强、后期回归平衡的一个英雄。前期1-2技能伤害都很低，好在手不算短，可以消耗也可以补兵。到4之后的鬼龙龙不怕任何人，但是鬼龙龙是不能传递防御塔伤害的，所以推掉几座塔之后的中期，鬼龙龙才正式进入强势期。我这把呢和这个贝恩对线贝恩呢它是既有物理伤害又有魔法伤害的，所以你可以在鞋子和第一件装备上做上选择，就一个做护甲，一个做魔抗这个贝恩有点怂，其实他对线可以压着我打的，但是呢这个他怂了一下，给了我一种我可以打过他的错觉，其实我是打不过的，我其实原来怂一点就可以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晕他一下，他没有淘汰，他杀不掉我他清线能力比我快，前期鬼龙龙1级反正无论学1学2都是打不过的，上去搞一套打，好平 A 搞几下，你看他又有回复，那肯定是打不过他我们怂一点，其实你待在后面补兵就可以了，说实话。他要搞我了，那么回个家。因为鬼龙龙他其实手是不短的，就是如果别人想压你的话，没有那么好压。就如果想压你兵线的话，当然有可能大多数人没有这么坏就是这个游戏呢，就是知道压兵线这个事儿的人还是很少的。你们经常看到，就是我压别人的线，没有看见过别人压我的线。就即使我对线我打不过他们也不会压我的线，就直接把兵清过来，对吧？所以这种情况其实很少遇到，即使你遇到了，鬼龙龙1-2技能都是属于一个范围比较大的东西你对面小兵残血了，你稍微出去一点摸一下蹭一下，还是能够补到的，对吧？这边我想打，哎呦我去，又给我来了一炮，刚好我在小兵后面，过来，我 A 不过他呀，这边直接开大了，
那边尤朵拉要来，我想着给他开个大，然后尤朵拉刚好可以大我，但是呢，这个啊，这就是我没了。主要是一个2技能没拉回来啊，这个是我要说的一个事情，就是鬼龙龙虽然说你开大的时候呢，可以叫什么？可以用1、2技能位移啊，但是有的时候，如果你1、2技能的方向和它的移动方向是相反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你是拉不过来的。你懂我什么意思吗？就是1、2技能它的2个距离都差不多，1技能也是指定的，就是这么远的，你不可能就是比较近的放一下这个1技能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和反方向的话，有时候1技能放了那个小鬼龙之后，2技能会够不着啊，这个时候要注意一下。如果你空地上还好，但是你一旦1、2技能是用来出塔的那种，你没出来，那就像我刚刚那样很尴尬了。啊，没关系啊，就是前期嘛，让你嚣张一下。其实只要一个塔破掉，他就打不过我了，因为这个路线就比较长，我就不会让他回到塔下去。当然，这个我推他塔的这个可能性不是很大，那个我可以让他把我的塔给推了，我就不附身他了，没有什么太大意义。哎呀，溜了，怎么的？你想赶我？哎，打不着我，一个闪现，哎，好的，我这闪现不交我就死了，哎，还差一点，这个贝恩也差一点，我这闪现不交，他那个被动普攻的建设伤害就能把我砍死了。啊，我这边因为对面是一个猴子加上老虎，你看还有蓝斯，只有一个尤朵拉，所以他们的控不强，法伤也不高，所以我这边直接选择护甲鞋加一个统一射盾。而且我刚刚看到贝恩他也是出一个物理装备的，所以咱们就先做统一射盾。统一射盾出来之后呢，还能减贝恩的回血啊，非常的舒服。统一射盾出来之后，这贝恩是绝对打不过我的。你看他现在帮我把我的塔推掉了，他下次再来搞我，我就有弄他的资本了。他就会把我的线推到我这边来。但是这波贝恩好像传到下路去了，那他这个塔皮我可以吃了。这贝恩带的是个传送啊，他如果带的是个淘汰，我前期可能不知道死多少回了啊。当然了，他带了个淘汰，我也不会跟他皮了，是不是？老老实实塔下补兵就完了。哎，我这推线好慢的嘛，把这防御塔拆掉啊。哎，猴子来了，上来走了。鬼龙龙呢，哪里都好，它作为一个边路就很硬，能恶心人。但是有一个最大的缺点，就是它作为边路，它没法带线，对吧？前期你可以当一个边路打，后期它更多的打法是一个就偏向于团队坦克的一个打法，就是你得走边路，但是你后期你要干坦克的事儿。这就是我说的坦克边路。这个贝恩，这个贝恩有点，他不是我，他就想拆我塔，我直接撵你了，我觉得他走不掉。这防御塔还有老大一截呢，我可以把他再拉回一下，一拉过来没中。这贝恩有点嚣张，他是干嘛？哎，你这还能这样？但是你也得死呀，兄弟！后面有个草里回城的，但我不管他了。他传送到下路怎么的？他是不是以为传过来之后我人不会跟过去啊？好家伙，我直接坐了个飞机，从上路飞到下路来了。这个老虎，我大招马上有了，哎，先让你射我一会儿，是不是？哎，我大王有，我泰哥也来了是吧？那我大都不用开了啊，晕一下。哎，怎么的？他被泰哥拉过来了，这老虎死了。平 A 直接砍走，怎么有人投降啊？不至于吧？这才10-16。啊，我说一下，这是一把匹配啊，首先，就对于这个东西我是不避讳的，匹配就匹配，排位就排位。虽然说我大多数教学视频呢是以排为主啊，可能有10%到20%的左右是匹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这样子的，就刚好打了把匹配，然后我觉得这把素材还挺好。就刚好可以做一期视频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就是有些人可能会觉得啊，你拿一把匹配有什么好教学的？觉得水平不高，对吧？先讲这边，我大招开起来，
闪现追上贝恩，然后这个贝恩死了，拉回来平 A 平 A 平 A 平 A， 好的把这个贝恩带走，然后大招差不多好了，再往上追。这个杀死完之后开大之后只有5秒的 CD， 5-6秒的 CD。哎，草里还有一个人啊，但是没关系，你死了啊，附身上去你就死啊，我大招又是6秒的，又可以杀了。这就是我说的中期啊，差不多防御塔都破的差不多了，就对面无论是你入侵还是顺分还是逆分吧，无论顺分还是逆分吧，你只要经济差的不是特别大啊，你就可以开始无限附身。这个兰斯他也死，他根本走不掉的，对吧？哎，要带走你。这边是不是还有一个猴子啊？被剑锋杀了啊！我接着说啊，就是虽然说大多数的匹配局是要比排位要厉害的，但是并不是所有。你有的时候也会觉得匹配打得很艰难啊，排位打得很轻松，这种时候也是有的，对吧？所以我做视频呢，并不是为了让你们觉得啊我有多厉害啊。那如果我让你觉得我有多厉害的话，我做匹配局确实不太合适，是吧？因为不能展示这个实力嘛，因为排位的水准会比较高嘛。我做视频的目的在于，我要教会你们这个英雄到底应该怎么玩啊，哪些情况下他是强的，哪些英雄，哪些情况下他是弱的。那这一波为什么史4浪死了呢？还是确实这个英雄在这里没办法，对吧？啊，你看这个贝恩又来了，哎呦，这个游走啦，啊，直接弄他，啊，他又在那边传送了，我直接2-1技能把他传送打断。哎呦，你这传送传啥呢在？好，这边带走。刚刚我是用了一个1技能的小种子分他的后路啊，他只要往那边把我带过去的话，他自己也会被控住。然后就是这个老虎，哎，就这么点血了，我直接扛塔上了，因为我上去的话还会有一个回30%血。啊，好。啊，我刚刚我叫什么？我澄清一点啊，就是他的那个大招不是非得要击杀掉附身目标，就你助攻也可以，你只要那个附身目标死了，这个他的大招就能刷新到大概只有6秒钟左右，所以你稍微等一会儿就可以刷下一个目标了。所以你也没有必要去做什么破碎流年啊，这英雄就是出纯肉，你没有必要做坦克。你看他所有的技能都是以自身的百分比来回血的，所以就是你生命值越高，你这个回的血也就越多，那就是这个意思。然后它有免伤嘛，但是有个东西叫真伤是不能被免伤免的，所以说就是凯莉打鬼龙龙应该挺好打的，但是凯莉这英雄在我们这边啊，我只是刚看到，就凯莉这英雄现在上场率还挺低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打野速度慢，然后金币路前期对线又不强。不过凯莉这英雄9月赛季会改，会有一点小幅增强，就大多数冷门就是偏冷门的射手都会有一波增强。这个增强你们在明天的体验服更新公告上面就能看到，这个公告，这次的公告改了很多内容。这个人又传送了，干嘛了？他传送不起来呀，有点缺蓝。啊，就是明天的体验服更新会是可能近半年来，甚至近1年来改动东西最多的一次啊！到时候我也会做个视频来讲一下，把它拉回来。我2技能又没命中，但这老虎还是死了。哎，但是我好像也差不多啊。还有一个事情啊，就是那个2技能你必须命中中心那个小鬼龙，你才能把人拉过去，把自己拉过去。因为他那个1技能不是有个范围的嘛，就是中间是一个小鬼龙，外面是个大圈，你命中那个大圈是没有用的。就我经常犯这种就视觉上的错误，你必须命中中间那个小东西，你才能把自己人拉过去。这个是为什么？就有的时候敌人在移动的时候，你的技能会放偏，或者说你的技能够不着，这也是一个很大原因。你有时候感觉，哎，我明明中了呀，但其实没有。你要打中中间那个小鬼龙，你才能中。好吧，我现在3件核心装备已经做出来了，然后准备做这个叫什么天空盔。天空盔出了之后我就不用回家了，但是我有点缺蓝，怎么我缺蓝就是没办法。你看这英雄就是最大的缺点就是带线慢，所以诅咒头盔是必出的。诅咒头盔这件装备它的标识上面就写着标签上面就写着叫坦克轻兵，对吧？
不然就没有任何清明手段。哎呦天哪，打扰了。呀，怎么都死啦？那我这得1打5了呀！先开大，你看他们全部给我挂满5层的粘住，然后我们先找这个兰斯，然后刮一下，把尤多拉晕，然后平 A。兰斯根本，这兰斯被一个尤多拉大招收掉了。天哪，我这不是在1打5，我这是在1打6。虽然说有个贝恩在下面，但是这猴子有3只啊！我大招又好了，回去开那个尤多拉。哎，可以。哎，回来！你看这个尤多拉走到1技能范围，好，直接死。哎呦，交个闪现直接说，哎呦，这边贝恩过来了，打扰了。那我，哎呦，差一点点。主要是贝恩从下面支援过来了，我感觉那贝恩如果不来的话，我还能接着杀呀。这个大招又差2秒嘛，大招只要一开起来，他们就搞不定我了。如果我知道贝恩，还是失误了吧？哎，不叫失误了，就是不够强啊！如果你真的耳听叫什么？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眼观四路，耳听八方。对，你看到那个贝恩从小地图上来的话，我刚刚那个闪现应该是往右上角，就是往野区交的。而这样的话，可以给我大招多拉2秒钟的叫什么东西啊？多拉2秒钟的时间啊，这样的话说不定就不会死，甚至还能杀。但是呢，就是虽然说我这么总结了，对吧？但你们也就听一听，对吧？我下回还是不会看的。这1打4、1打5了，还要观察小地图，太难了啊！但是你们想去做到的，可以去做嘛，对吧？对吧？知错认错，哎，就不改啊！把这个老虎收掉，回来。哎呦，怎么又都死了？很烦。哎，开大！哎呦，你这个猴子不好粘啊！粘谁呢？哎，兰斯！哎呦，就找你，你死了呀！哎呦，你挂着我在那边搞啥呢？你还是死了，对不起。哎呦，下一个受害者是谁呢？我大就好了，你们打不动我的呀，兄弟们，你们打得动我吗？打不动，我粘谁呢？啊，粘到了贝恩啊，那不重要。回来，哎呦我去！你看这贝恩2技能开了个加速，所以他又在原地。哎，不是这，哎，哥错了，哥错了，闪现接1啊，赶紧走。这东西学乖了，我吐了。他直接往水晶传，我讲不怕你了。我大招一开，你就拿我没办法了。哎，我就在这回旋，怎么办？哎，溜的，打好吧。佛甲刚买就没了。哦，还有一个细节，我这边我忘记这把有没有遇到了，就是说你鬼龙龙啊，在开大的时候，你只有附身了之后，你才会把它。这个附身之后，然后附身目标死掉，你才会刷新你的大招。就是如果你不附身，就是你在大招那一滩小鬼龙的时候把目标杀死，你这时候大招是不会刷你 CD 的。所以都是注意了，你觉得你一滩大，你不用附身，你就可以把它杀死了，不要这样做。你宁愿附身上去，然后刷个 CD， 你知道吧？怎么说呢，兄弟们？哎呀，你看我一附身血就满了，这个猴子怎么说？还有这东西是不会附身到猴子的假猴子上面的，但是我没有猎杀，所以蓝 buff 不是领主还是被这个兰斯拿了，我又可以开大了。哎呦，小兰斯，哎，还差1层啊，满了上。哎，这边因为我知道他那个，把它换掉吧，应该可以。我也死了，扛下太多塔了。这边因为我知道，如果往后放的话，兰斯一个位移，我搞不好就要技能就又要空，所以我选择往他斜着侧边放。就如果这虽然说我没有能把他拉回来，但是至少要技能伤害能出来啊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可能就要没了。这凯莉还在，凯莉还在下路带线，好家伙哦！这个领主这个塔冲的好啊！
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呢？对吧？我给大家解谜一下，就领主这个东西，它是不会冲水晶的，它是不能撞水晶，它只能撞高地塔啊，或者有外塔的话可以撞外塔，它是不能撞水晶的。所以说这个强化领主过来之后呢，你这高地已经没了，但是旁边一路有高地塔，它就会撞过去，因为它不能撞水晶，因为撞水晶的话就有点太强了，毕竟水晶没了，游戏就结束嘛，你撞一下，然后后面一个 ADC 点两下，水晶就没了，直接开大啊，直接开大，老虎，我能粘住他吗？感觉粘不了。啊，这就是我刚刚说的什么呢？啊，对，这把遇到了，这就是我刚刚没有粘住，就是没有开大，没有附身上去，就把那个老虎带走了，所以我大招没有刷新，这就是一个惨痛的教训。如果刚刚我刷新了的话，我还可以就等一等，我就可以把那尤朵拉和兰斯都收了。说实话，我们阵容不合理啊，你看是吧？每个位置都有人，但是怎么打的就不是那么回事呢？还有希望，还有希望。好家伙，死了！我站起来就死一个。就到了后期啊，鬼龙龙就没有中期那么强了。中期没有中期为什么强？主要是防御塔都没了，然后你这回血很恐怖。到后期呢，敌人可以做捡回血的装备，包括什么射手啊、法师啊，装备都成型了。你在开大粘人的过程中，自己可能会被耗掉很多血。然后即使就是对面输出都高了嘛，即使你把一个人附身给碾死了，你也没办法去，就是毕竟还有6秒钟的 CD 嘛，没法立刻去附另外一个。你在这真空期，别人都逃掉了，不让你附，或者说直接把你杀了，都是有可能的，对吧？这边技能我也带的是闪现嘛，就为了确保大招开大的时候有闪现的话，一定能够粘住人啊。你不想带闪现的话，也可以带疾跑，其他的技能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。好家伙，可以秒了一波老虎，但是我这个清线实在是有点累啊！还有一个鬼龙龙不好的地方就是你后期清线很难清，也是鬼龙龙后期有点难受的原因啊，主要是不能1打5了，你知道吧？但是这些队友又很让人操心。下面的事儿我不想管，我只想管领主。闪现过来搞的，哎，你接个闪现，哎呦，可以。闪现换闪现，看似不亏，其实他赚了，因为我大招没了。不过大招也还好，但他们打领主了呀，赶紧过去。猴子一个人就可以把领主拿了，没有人过来的，赶紧过去一个，哎，神来一手，兄弟！神之一手呀，打得好呀，打得好呀！哎呦，直接开大，能不能追上？能不能追上？好的，我没追上，打扰了，再见。这不得推个塔？哎，走，回家。哈里斯还清上路的兵呢，搞这个了。这个贝恩只想拆塔是吧？啊，可以，泰哥也回来了，就差一下。这要是换上个版本 bug 没修复的贝恩，直接就拆没了。看看我们家这5个英雄也没得带线了，没一个带线快的。对面有猴子，贝恩带线都挺快，拆塔也快，这贝恩还带传送，我靠，这蓝斯什么意思啊？蓝斯在下面。哎呦，我抢到个领主没啥用啊，怎么感觉？
又得去管上路，这贝恩来了，好家伙！直接开大，找后面游走了，粘住，哎，过来吧你！哎呦哎，我杀不掉他，伤害不够了。天哪！我也是醉了，不是那些人是怎么死的？没了。青木洞兵没办法啊，这就是为什么挑这一把匹配的原因啊。我后面也试过去打排位啊，虽然说赢了，但是不是很精彩啊，没有这把精彩，是吧？这把呢是非常透彻的给你们展示了鬼龙龙这个英雄的特点，是吧？前期弱，中期强啊，到后期又会弱一点，当然没有前期那么弱啊。当然主要这把也是有一些什么1-6、4-7、3-15的东西存在，是吧？但是这也没办法，是吧？你到后面呢，对面稍微出点防御装，你可能就伤害就不够了，毕竟你是一个坦克嘛。不过鬼龙龙这英雄现在这版本确实还不错，虽然说被削了2次，但是大招那一次可以刷新 CD 那一改，这英雄就上 1.5 就掉不下去了，确实是挺恶心的，特别是在队友稍微有点脑子的情况下，3排5排都非常的强当然如果你是单排想赢的话，就不建议你玩这种就是搅屎棍的英雄，还是去玩老老实实玩那种能 carry 的战士或者刺客打野吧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，我们来期待一下明天的体验服更新，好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